是什么？为什么会想要做陶瓷哦？你要讲真的还是讲假的？真的啊。这是，这好像也很难讲说它是计划好的啦。对啊。计划好的东西。就说很多事情不是说是你计划就然后就按照这样子做的啊。那只是说，大学的时候好像接触到陶瓷，就觉得，还蛮有兴趣，比同时期接触到的东西还要有兴趣，还要有趣，然后就继续做下去。那做了，觉得好像还做不错，对啊，然后就继续下去啦。因为它是属于传统工艺媒材嘛，所以它的技术性、技术特质的这个部分，其实，蛮重要的。至于说想法的这个部分，其实要到比较后来，就是说对于技术的状态可以掌握到比较好之后，才慢慢去思考说，为什么要做这个东西？那当然，这个跟学校的养成其实有很大的一个关系啦。两个都做的，造型性的物件、非实用功能性的物件和一些实用功能物件，我就觉得说，我对于功能性物件比较有兴趣，对，因为我做完之后我还可以用它。然后另外一个部分是那时候，刚开始的时候跟大部分的人一样，就觉得茶壶很有趣，而且它很复杂，我觉得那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挑战。对，所以而且也是一个练技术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媒介这样子。虽然说我是在做实用性的容器，但是我都是以一个比较雕塑的角度下去看它，我并不是以就做一个杯子，就做一个盘子。对，那它是杯子没有错，它是盘子没有错，但是它应该不只是杯子，或者是不只是盘子。这一块其实原本是一个圆盘，它只是一个做一个大弧度的一个弧度的一个模型，但它破掉了，这个是很普遍的，模具它会破掉的一个状态。对，我就突然觉得说，这个破掉的这个状态其实是非常有趣的，对，因为它呈现出是它自然的状态，我可不可以经过破坏来创造一些？在制作过程当中自然的状态，自然的留下来的痕迹。我觉得混在作品上面呢，就是说，我现在这个东西我可以怎么做？可能源自于对于你做出来的这些东西，或者是的一个可以讲不满足吗？或者是说你觉得它可以怎么样？它可以更好，它哪里可以怎么样？那你不确定它是不是会更好，但是你去试着去把它证明看看。只是希望我能够好好的活下去，试着
多做一些东西吧。